出发！小熊是已经出来了啊！欢迎11哥，下午好。哎，没错，1点加餐在凉亭下啊，看小熊怎么做。哎呀呵，一个回旋大正身儿。哎，这就是大嬷嬷，西直门3太子蒙兰啊。哎呀呵，一个帅气大转身儿，一个哎呦正脸儿啊，正身正脸儿就来了。那么1点的加餐呢是在凉亭下啊，太俊了，太俊了。一般几点出来呀？一般早晨的8点，然后9点、10点半，下午的1点和3点，啊，这几个点来呢是肯定能看见蒙兰的，是肯定在外面的。感谢么么抱你最好看11哥的人气票连击，哎，小熊又转过去了。转过去继续吃啊！哎，乖宝宝，下午好，大家下午好。这是1点的加餐。小熊今天呢是中午回屋休息的啊，回屋睡觉的。睡觉的话呢，在12点52时有出来吃了一波竹子，竹叶，然后回屋的。回屋之后再出来就是1点的加餐啊，就咱们现在看到的1点的加餐。叮了当啷的干啥呢？那个水瓶儿掉了。哎，又转过来。瞅我们小熊蠢的啊！工作日2、3、4来人会相对来说少一些。如果来工作日能来的话，工作日来最好。哎，这叮了咣啷的啊！欢迎英子815。谁呀？下一个，对。哎，那能跟他呀？到时候他有8分钟。咱得记着点。我们继续的转过来吃了啊！真俊呐！我基本上没有差不多。小熊上午干啥了呀？今天上午活动的也不少。今天8点多有活动，然后9点多是睡了一小觉吧，睡了一小觉，然后又有活动。今天上午活动也是不少。都开着呢吗？开着呢。好，1分钟。好，1分钟。你上课啊？11哥上午没看到的话，一会儿可以等一等回顾啊。咱看看小熊吃完1点的加餐呢是什么安排啊？怎么那么黑啊？没调吧？还没调。太蠢了啊！
啊，晨儿姐猜什么啊？猜什么玩儿？猜小熊一会儿不睡觉玩啊？我猜小熊吃完加餐得睡一觉吧。我猜小熊是吃完加餐回屋睡觉啊。再来一根儿，继续坐好。哎呀呵，坐好靠好。想看可以再排，绝对累。馆内还有其他熊猫呢啊！来进馆了，王别咬吃啊，推着。来跟着进馆了，走吧。哎，抓紧嘞！5分钟一会儿，想看都排上了。不走吧，我这走了，谁来排一圈啊？人都是。这样来。就这一个。把帽子摘一下。又乖又帅的小熊啊！温暖的小熊，温柔的小熊，我们正在吃1点的加餐。还吃香蕉。那端端正正的做的，哎，快门声咔咔咔咔。主要这个位置呢，离得真的是非常的近啊，离游客是真的很近呐、又是一个大正身儿、大正脸儿，这小蛇形往这一坐啊，相机得摁出火星子啊。在那儿也能看，在那儿也能看见。又掉一个！哎呦我的天哪！感谢怀念小心心，咱们大家也是1点的留榜数据，我们走一走，小心心人气票，咱们走起来啊！还吃竹子秋千，你看竹子。那举着笋笋。那个木，感谢迷糊，还有它的木板做成的滑滑梯，对吧？这是它的体重。欢迎巧哥，下午好，下午好呀。今天没有。1周的话，我俩定的大概就是1周就拿1次吧。啊，因为一姐这个拍摄技术还是很好的，因为就这个拍小木兰这个主拍还得是有她啊。感谢巧哥的胡萝卜，所以一天拿相机去1天，1周去1次就差不多了啊。它不是食肉动物。哎呦，最好的宝宝。它就是竹子动物。妈妈，我也想。我也最好最棒的大宝贝啊！又一个，奶奶，什么是？就是什么拍个照。妈妈。这个是蒙兰，大名鼎鼎的西直门3太子蒙兰啊，非常的可爱、帅气、聪明、活泼、宠粉治愈的一只小熊啊。
喜欢萌兰的话，咱们也是可以点好关注。每天咱们播间呢，也都是萌兰当天最新最全的视频画面，随时进来随时看啊。每天早上7点50开播，然后晚上是7点钟开播。哎，狂亲啊，狂亲狂亲！希望明天这个雪也是能下得大一点儿，让我们小熊至少能玩玩雪啊。太可爱了，太好看了，是不是？感谢一路闪光小心心，就才1分钟了你就叫我，别的什么？欢迎小 M。那边呢？没调蓝光是一定要调蓝光看的啊，因为现在呢咱们是前排拍摄，每一波画面都很清楚啊。画面的右下角有一个分享箭头，点开之后呢有一个清晰度的选项，调成蓝光是最佳的状态。还看吗？还看？还要看？哎呀，太丑了，小萌太丑了。咋不整活呢？今天整了一上午了呀！不能说你看的时候没整活，就证明我们没整活啊。萌兰现在是坐起来了，她坐起来了，然后可能左边第2块吧。然后还在那吃，还在那个位置是吧？咱们得一波一波接力，才能给大家，咱们每一波都能看啊！欢迎阿弥陀佛保佑你，下午好。哇，还在那儿呢。哎，好嘞，那点好关注，每天来到咱们播间呢，都能看到我们可爱的萌兰啊！站起来了。感谢松鼠的夏天小心心。走了吗？没走。下午好，阿弥陀佛保佑你，下午好。欢迎哈尼哥，下午好。哎，窝头依旧是大正身儿啊！那你拍吧，别顶了。下午好，哈尼哥，下午好。正点大吃播，真帅！感谢哈尼哥人气10连击。有窝头干上了啊！欢迎蓝星月。啊，丫的话就是已经是养老了啊，不要被太多人打扰了啊。安心养老啊，静养。微笑着吃，知道吗？哪说理？红帽，好像听见了。这2只大米奇，可爱。就是这么准啊！哎，发财的小手，咱们也是点赞，留榜数据也是走一走了啊！欢迎静儿姐，下午好。他呢，王不1、2、4、5嘛，这才夸的他，他给慢慢乐的。你看那个，哎，小酒窝都看见了。别挤了，谁呀这是？姐没事，你挤，没事，我还说谁呢是？他那个真方标啊！哎呦我去！下午好啊，姐儿姐，下午好，欢迎李子不相熟。我们小熊呢，现在应该是吃，哎，又拿起了一个小笋头，再啃啃啊。靠着甜甜圈再啃啃小笋头。小鸟，那萌兰养小鸟过来了，你看，小麻雀。没玩吧？没玩。我觉得我错过了。小熊有酒窝，小甜甜嘛啊。没敢中午吃饭。我昨天中午吃饭就给他耽误了。吃到1点，然后到这1点半，我正好1点半刚玩完。哎，这个笋头也捡起来，哎，这个笋头呢又靠在这个小石头这块吃。照顾。刚展示完一正脸，又给一个美背天鹅颈。欢迎兔小美，下午好。天鹅颈，你看那个小伙儿，你看全方位展示，你看啊。你还看小石头上硌不硌？哎，就这么。还有蜜桃臀，哎呦我就全来了，你看这个。
这一会儿要走起来了，还走2步，你看看这玩意儿。这回是吃完了啊，吃完了在10点半加餐这块再还走2步，你看。再看一看，检查一下，找一找。看见，这个小稻草了，回去了。哎呀，真的回去了真吗？幸运啊，赶上一波啊！感谢玉姐，你最好看，欢迎张某某。回去了，吃点怎么的？没想回去啊？回去了，可能要睡觉，这点该睡觉了。哎，是这点足了。啊，咱小熊这个一举一动啊，都是这么的可爱迷人啊。行，再吃2根竹子也行。看看要不要来竹子位，再整点儿。看不见了，要回屋了，没有下班了，哎，该睡觉啊。走了，回去睡觉。回屋了，漂亮，下班了，哎，接着走，下班了，回屋了，人家。哎，回去吧。周五啊，周五应该是会下，但是下大下小呢不好说，因为一会儿说是小雪，一会儿说是中雪。啊，下大下小不好说。过来了，看见了吗？看见了。感谢雷国琴，你最好看。雨姐小心心，我们又倒车出来，倒车出来。哇，好漂亮！还没吃饱，孩子没吃饱。都吃完了，还怎么吃？全是粉吃粉的。他们还不知道叫什么呢。真的还挺我们再找一找啊，还有一些这个意犹未尽。在玩他的甜甜圈呢。给奶奶鼓掌。过来呀，过来了。往右走着啊，上面大。哎，能拿5分钟一波，咱们还有其他情况呢。上滑梯那去了，滑梯那。来，走嘞，5分钟一波。又去到了滑梯那儿。怎么往里走了，动动。我跟上了，走了。骰子位，这都是我们小熊都检查一遍啊。你们反着走啊，往里走。你看骰子位看一看啊，探着小头瞅一瞅。好的好的，拍上那个台子，上台子。来，往里走走。再检查一遍啊，然后看看最后呢，小熊是什么安排。那就把饭吃了。欢迎800万年。庆哥，这个40半天了吧？这么喊会啊，所以为什么跟大家说去现场的话一定要文明观猫啊？天天在咱直播间看的姨舅舅们肯定是没问题的啊。咱去现场咱都知道不要大声喊叫啊，这有很多人他是不了解的。所以就是也是这个咱们在播播间多说吧啊，希望在现场排队的或者这个新来播播间的啊不了解的都要知道一下，一个是看猫呢不要大声喊叫，一个是不要打开闪光灯啊。欢迎 Party 罗，欢迎用户9589。
找了一圈之后，现在要来到竹子位啊，坐下了。我们这个打算再补点小竹子啊，坐下了。而且我们是要再补点小竹子啊。对，大喊大叫的话是不得啊，因为有些人确实很激动，这个从预备波一放人就嗷嗷的跑进来，能理解大家的激动，当然还是为了保护我们猫猫呢，保护我们小萌兰呢，还是要冷静一点啊。对，我们的萌兰吃完加餐，我们现在是在补点小竹子啊。开的小脚搭在小竹子上，每次往这一坐都可耐服服了啊。来，各位，现人到了，来进馆了，各位。来，小刚来排一圈，再进馆。来进馆。来，客人要进馆了。限时时间到嘞。来，大棒子吗？在内。时间到，我们继续下一波啊！继续，咱们就是一波接一波啊！前方小伙伴再接着看啊！萌兰不在外面是不会放人进去的啊！萌兰在外面呢，就5分钟一波。哦，这么老远。萌兰特别调皮，越狱。你看。看。
我先让弟弟看看啊。在这儿呢吧？看了吗？来，待会儿抱你啊。看了吗？肚子呢？你看。也在吃呢，什么意思？它的工作就是吃，它背看。哎，来那边，看看毛毛吃竹子呢吗？啊。看到了吗？看到毛毛了吗？你看到了吗？我们的小乖乖熊啊对，正在吃竹子。萌点。所以就你看人家手机里边比咱们看的还清楚。你看人手机录的比咱们这清楚。直接看他手机就行了。我就要晃啊，别人家晚上。您那个都快8小时了，你这都7点多就这样才能。他还真的把舌头扒了。我在想那个是啥？那个。看到了吗？那个跟杠铃一样东西的绳子，能给熊猫锻炼肌肉是吧？差不了。感谢关注啊！咱们每天来直播间呢，都能看到萌兰当天最新最全的视频画面啊！感谢用户8045玫瑰。没错，我们叫萌兰，名字也是非常的好听。看哪个长？这个一辈子放大多了，它就开始晃，晃来晃去。好，这个长了。过来，你来。你说完了。叫了给你儿子看呀，录个视频。那个赶起来。别吃，还有1分钟。来，抓紧拍照，还有1分钟时间。好了。小熊呢吃饱饱之后，也和上床直接一咣当啊！欢迎 DORA。小熊上床睡觉了啊！綠色千秋後啊，老哥。你嘢要諗，想見你啲人，好煩啊！我俩都没猜对，是啊，我猜小熊回去休息的。欢迎遇见哥，下午好。欢迎爱熊猫哥，下午好。小熊上床，在外面上床睡觉了啊。在那边发的。